陈德新观点提供您理财新视野，观众朋友晚安，我是曾仲玉。中国本土疫情似乎有爆发之之，而深圳宣布封城，除了全市公车和地铁暂停营运，关闭非必要的商店之外，市民都必须要展开三轮的核酸检测，非必要不得离境，有特殊需要一律凭24小时之内的核酸阴性证明才能够离境。我们就先来看一下目前为止中国的状况，因为在3月12号当天，您看到了新增加的确诊数达到了1938例，那这1900多例当中呢，本土病例就有1807例，换言之，大部分都是本土病例，而且高达了90%，那这就引起了官方特别注意喽，是不是有社区传播的危机？那就连当日本土的无症状感染病例也达到了1315例，这1315不算在这1938里面，是另外加总出来的。所以他们本土的病例，而且呢没有症状，你根本就不感觉自己有生病，没有发烧，没有流鼻血，没有头痛、喉咙痛，完全没有任何症状，叫做无症状。这样的感染病例，3月12号当天就有1315例，所以你看到1938+1315起来，总共在3月12号当天呢，就有3122例的本土病例。哇，这个数字一出来啊，中国当局当然是绷紧神经，所以要求各地方政府一定要严格把关，不要让疫情继续扩大下去。那尤其是身为一线城市的深圳，他们当地有很多重要的科技大厂都在那里设厂，所以他们也连夜之间赶紧做了决策。3月13号，隔一天呢，这个深圳市的疫情指挥中心就赶快发出通告了，正式宣布进入封闭式管理。那这个期间呢，是暂定3月14号到3月20号，之后会不会再实施下去，要看状况。好，所谓的封闭式管理哦，就是说呢，现在深圳全市的公车、地铁全部都停运，都不能开了哈，不能载人载货。那除了最基本保障城市运行或者是提供物资的货运交通之外，通通不准动。那你说没有公车、没有地铁，大家怎么上班？难不成都开车都骑车吗？哦，不用担心，你连出门上班都不用了，因为政府规定企业必须停止营运或者是改为在家上班，非必要性的商店呢全部都把门关起来，不能够营业做生意。那剩下哪一些店有开呢？好，维持生活机能的，所以大家不要太担心，比如说像是生活超市、像是药店或者是医疗机构等，这种保障基本需求的地方都还是有开门的。那餐厅外卖也都有，你还是可以叫外卖到家里来，不用担心饿肚子。那所谓这种封闭式的管理哦，不是说你不能进出，是说如果你要采买生活物资的话，你原则上每户每2到3天你可以安排一个人外出采买东西，然后就赶快回来。那中国坚持清零政策，所以现在啊就要赶快把这个源头找出来，阻断传染的路径。所以呢，深圳市民总共1200万人，他们现在每个人都要展开三轮的核酸检测，要搓一次、搓两次、搓三次鼻子，好，要展开三轮的核酸检测。那他还有一个口号叫做“应检必检，不落一人”，意思就是说呢，一个都不能少的概念，务必要掌握每一个人的健康状况。一旦发现有人确诊，那就可以在第一时间发现，而且进行相关的医疗照护。那你说在深圳上班上课，现在这样听起来好麻烦哦，什么地方都不能去，要在家上班，然后也不能外出哦，做任何其他事情，只能采买基本的物资，就得赶快回家。那可能有些人会说，好啊，那我赶快跑到其他的县市去嘛，就不用被关了。哎，不行哦，深圳市政府要求现在全市的人员非必要不得离开深圳。那除非你真的有特殊需求，如果你真的需要离境的话呢，你必须要给他24小时之内的核酸阴性证明，确定你没有问题，你没有确诊是阴性的，你才可以离开。那深圳市的疫情防控中心就说，哎，这个 Omicron 病毒的传染性实在是太强了，传播太快了，而且每一条的传染路径呢又不是这么的明确，那他们就很怕这个社
区有大范围的传播，所以呢才会连夜决定实施这种封闭式的管理，也就是把城封起来，好强化各项的防控措施。那封城的命令下的真的非常急又非常快，哇，大家一夜之间又回到了几年前这种封城的这个记忆当中。所以啦，你现在要被关在家里，虽然说每两到三天可以出门采买一次，但是大家就怕我要去买东西的时候都被买光了，还记得吗？那个时候封城的这个回忆又来了。所以啊，昨天这个命令一下，深圳市的大批民众一窝蜂的去超市啊，去卖场买东西，就是要赶在封城之前把粮食、把生活物资，好，所有的东西都买齐。就连网络上有很多的网络平台有开放啦，可以让你买菜回家，或者是买什么生活物资，哎，全部都被抢光哦。那甚至还有一些公司职员，他们说他们是连夜赶回公司做什么？不是买菜，是搬电脑、搬资料回家，因为要开始在家工作了。好，所以有网友就调侃说，哎呀，深圳人啊，昨天晚上这个大家在抢啊，手里抱的、怀里抱的不是电脑就是菜哈。那还有人说，哎呀，比较狠的人干脆从家里，哎，不是从公司拿东西回家哦，他干脆从家里拿被子、拿洗漱用品就直接住公司了啦，因为公司老板就只给住公司的人加钱。那中国媒体呢，当然也实际走访了深圳很多当地的超市，了解情况。哇，的确映入眼帘的，每一个货架都被扫空，水果也没了，蔬菜也没了，肉品也没了。那记者也采访了几个这个抢购的民众，他们说，哎呀，因为很担心这个疫情封城的影响啊，所以要赶快把握时间出门采购，晚到的人你就只能看着这个空荡荡的货架干瞪眼。那结账的排队人潮更是绵延不绝哦。那因为这个消息实在是太突然了，所以呢一夜之间哈，这么多人都挤来了。但是呢这个商家也说了哈，他们一定会把货补齐，大家真的不要太担心，而且外卖还是有嘛，餐厅还是有开嘛，大家还是可以买得到东西吃的。那深圳大局也特别强调，当地的米啊、面啊、油或者是肉啊、或者是蛋啊，这些实用性的东西货品真的很充足，供应很通畅，所以请市民放心。那有不少网友还形容说，哎，你知道吗，这个核酸检测不是一个人要测三轮吗？都没有人去排队，为什么？因为大家都跑去超市抢购了。那虽然对疫情的扩大有点无奈，但还是希望政府能够提供足够的抗疫物资。那的确也有人有一些中国网友呢，把这个情绪转移到香港的身上，说就是因为香港的防疫措施不足，所以才会连累到中国民众。因为深圳跟香港就是紧邻在旁边嘛，非常方便就到了。那这几个月这个香港的疫情不断，那就连中国官媒环球时报的前总编辑胡锡进也说了，这个香港真的牵累了深圳。那中国这次的疫情爆发当中呢，吉林省也很严重哦，所以吉林省就开刀了哈，他们说防疫不力，所以呢把吉林市市长王璐还有长春市九台区的区长李欣全部都免了他们的职务，要他们负责。好，那你现在看到封闭式管理，就是人出不去，货进不来。那尤其是深圳这种全球科技的重要发展中心，也是很多台商重要的聚集地。那今天早上这个消息传来啊，大家都赶快在看啊，有哪一些台商都在深圳那边，那是不是真的不能开工了，就要停工了？那对业绩会不会有冲击？大家现在最担心的就是直接冲击到全球的产业供应链。那如果说这样防堵不住，如果疫情又在扩大，那停工是不是要停更久？断裂的后果就不堪想象。那现在呢，已经有数十家的台商子公司啊、孙公司啊，都配合提供，比如说 PCB、连接器，还有一些电源管理产业，都是重灾区。那甚至鸿海深圳厂区也全面的停止营运。好，我们先来看到受到冲击的第一个苹果。好，苹果很多东西都在大陆的深圳组装，他们才刚刚发表了春季发表会，记得吗？他们最新的 Mac Studio 桌机，这样子一延迟，预购的订单已经要延后12周才能够到货了，因为现在全面这个封锁的措施，所以苹果只能再拉长他们的产品交货期，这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情。那苹果的供应链合作好伙伴鸿海今天早上也特别公布了最新的状况，那他们宣布说
说的确他们有配合当地的防疫来进行停运，那至于什么时候复工呢，还要等当地政府通知。那鸿海一停工产能怎么办，鸿海说不用太担心啦，因为我们公司呢都有其他的备援厂区可以来进行必要的生产调配，来降低对于营运的冲击力的。那深圳其实也是我们台商很多的这个聚集地，那很多台商都受到了影响，比如说我们整理一下 PCB 厂商。好， PCB 厂商当中您看到的像是星星啦、金城啦、深圳的台宏电子啦，好，这些都是一些旗下的子公司跟孙公司。我们就来看一下，比如说像是星星，星星呢它有一个子公司叫做联能科技，那这家公司呢它就配合当地防疫，从今天早上3月14号开始就停工了。那目前为止也还没有说什么时候复工，而且呢联能科技它的营收占比哦，公司说影响不大，大概只有不到3%，所以呢不会对公司产生太大的影响。那金城科的子公司川艺电脑，那还有这个台宏旗下在深圳的子公司，他们同样也配合防疫，从3月14号到3月20号要来进行封闭式的管理，暂时停工，那员工可以在家上班的就居家办公，那他们也都调整好出货的时间也做好了相关的防疫应变措施，所以他们都认为这一次的停工应该不会对营运产生重大的影响。所以您认为这一次的疫情中国什么时候才能够及时止险呢？请您将您的想法留言在影片下方跟我们一起讨论，并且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追踪全球新观点的发烧影片。